Hello， 大家好，我是春真小李。今天的主题是富士导环应用篇。那这支影片将会分享给大家导环应用的合理观念，最后还有维修导环时如何判别导环规格的小秘诀，记得要看到最后哦。那在进入今天的主题之前，想先问大家，对于上一集的知识篇介绍的导环型号、编码逻辑是否还有印象呢？忘记了或者是没有看过的朋友，建议可以先从上一篇开始看哦。那这次应用篇分成五个区块：一、枪柄和直柄导环的差异；二、双脚和单脚导环的使用时机；三、导环数量及大小的排列；四、针对台湾本土惯用的导环选择；五、如何确认损坏导环的型号与规格。首先，第一个部分，我们来谈谈枪柄和直柄导环排列的差异。通常直柄所搭配的导环，相较于枪柄来说，所使用的导环支架会较高，耗数会较大。原因是直柄所搭配的卷线器是纺车型的，出线时线的距离杆体较远。为了要让出线更顺畅，通常第一颗导环会选用较大、较高的来做设计，来减少与杆体的摩擦。那枪柄一般都使用的卷线器是小乌龟或古卷。出线位置会较贴合于杆体本身，所以采用导环的支架会相对较低，耗数较小。以我们这把野路亚钢为例，它有枪直柄之分，可以看出直柄系列的导环排列数量较少，导环较大，这是为了增加抛投的顺畅度；而枪柄的导环排列较为密集，导环较小，这个是可以增加抛投控线的精准度。各有优缺点，主要还是看个人的习惯。接下来第二个区块，导环的型号的选用有双脚和单脚之分，通常会针对使用的钓法去做选择，针对深海船杆或者是重棵树铁板杆，使用上会有导环强度的考量。我们可以选用双脚且支架较粗的系列，例如 HB 或 LRX 系列。而以我们这把 High 铁板杆为例，专门针对大型鱼种，它所使用的导环就是富士 HB 系列，是富士导环中支架强度最高的型号。那针对中前场的铁板杆、暗抛杆，使用上大多还是有手持超杆的必要性。我们会建议选择较轻型、强度也足够的双脚导环，例如 KW 系列。以暗记二代为例，主要针对中大型轻物为主。KW 设计上兼具强度，利于抛投的倾斜角度。再来，如果想让这把杆子能够更轻巧，手感更舒适，正常该把钓竿的杆尾也会比较细，搭配单脚导环是必须的。以这把墨喜为例，先进仅有 1.多mm， 整体自重的表现仅仅100出头克，这时配件的重量就显得格外重要。所以此款我们混搭 KL 和 KT 系列。这里一定有人会想问我，为什么细尾一定要配单脚呢？说真的，导环的配置真的是宰两腿。各位想想，如果一把比较细的钢尾配上比较重的双脚导环，会产生什么情况呢？我们直接实验给大家看。在我手上这一把细尾配上单脚珠，受力弯曲的时候是很顺畅的。那这一把是细尾绑上双脚导环，除了杆子的自重会增加之外，因为导环材质和素材两种材料的弯曲弹性不一样，钢尾受力的时候会明显的出现死角，造成受力不均，这样钢尾就很容易损坏。第三个区块，导环的排列也有个大原则：杆子越硬，导环数会越少；杆子越软，则导环数越多。而举例来说，船杆使用时的导环是朝上的，如果这把杆子较软，导环数却不够多，排列不够密集的话，就会有割线的情况产生。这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可以适当的增加导环的数量，以及调整导环的位置，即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回到之前提到的导环的配置是宰狼配，导环的数量与排列没有绝对的优缺点。这边我举一个寸针头杆比较特别的例子，有几头42为例。这款商品我们有五粒珠和七粒珠两种选择。五粒珠的排列为16 16 20 25 30，则七粒珠的号数排列为10 10 12 16 20 25。有些人喜欢五粒珠，认为孔径大、数量少，可以减少线与导环之间的摩擦，进而可以抛投的更远。那也有人习惯用的是七粒珠，导环较小，但排列较为密集，
原因是可以减少出现过程中的螺旋效应，进而抛投的更远。所谓的螺旋效应是指出现过程中线会在导环与导环之间旋转，同时会摩擦到杆体本身，所以螺旋效应越少，线和杆体的摩擦也会越小。所以导环的数量及大小的排列会因个人的喜好及使用的状况而有所差异，没有绝对的标准排列方式。接下来针对台湾市场较常用的几款导环规格做分享。一 K 系列，如 KW、KL、KT 还有 KB， 它们的应用范围是最广的，包含各式的铁板杆及各式的路亚杆，会依照不同的调性、粗细去做搭配不同的型号。第二 LC 系列，俗称防缠珠，大多适用于船杆系列。如果铅锤负载较轻的杆种，杆线的部分可能会搭配单脚的 LDB 系列的导环。第三 HB 系列，俗称船用抽骨竹啊，主要的特点就是它的支架强度好，普遍用于重客数的铁板杆、深海船杆、大班杆。第四 LR 系列，俗称四方珠，泛用于石班杆、船杆等等。这些都是台湾常见的导环种类。接着要教大家一个小秘诀，如果杆子的导环坏了，如何确认自己杆子所使用的导环型号与规格呢？一，首先先确认导环的型号。上一篇富士导环知识篇有详细的说明，想要进一步查询型号的朋友可以扫描进入富士导环目次页比对，我们也会在下方的影片说明附上富士目录的连结给大家。二，确认磁环号数，量测尺寸时必须使用游标卡尺来量测磁环的外径，比对图示来判别该导环是几号磁环。接下来我们就随意挑选两个规格来实际量测给大家看看。这一个规格是 IGHBSG， 我们来量测它的磁环。它的磁环的外径大概在 18.4 左右， 18.4 18.3 左右。那我们来比对这个图示，看最接近哪一个型号。很明显可以看出它的型号是最接近的是20号。那另外这一款呢，另外这一款是 BCKWAG 12号，我们所量测出来的尺寸大概在 11.47 11.5 左右。我们可以比对这个图示，可以比对这个确实是12号。所以量测磁环的规格主要就是量测这个磁环的外缘，就可以知道它到底是几号磁环。顶环 TOP 的部分除了磁环之外，还需要量测配合杆纤的外径。如果真的没有游标卡尺，只有一把直尺，该怎么办呢？首先我们要先量出杆纤的周长，我们可以使用美纹胶带在这个杆纤的素材上贴上，然后绕一圈，在这个重叠点上做一个记号。之后呢，我们把它展开，我们约把直尺去量测这个记号的周长，目前量测出来大概是 1.25 左右。那国小学过的圆周率得到直径就是 1.25 公分，就是 12.5mm 除以 3.1415， 等于这个外径尺寸大概在 3.97 左右，是不是很容易啊？当然以上的方法是针对一般钓友没有游标卡尺的简易测量方式，要更准确还是要用专业的工具来量测哦。以上是我们富士导环应用篇的专业知识分享给大家，如有不正确、不清楚、不明了的地方，欢迎多多留言与指教。喜欢认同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我是春真小李，下次再见，拜拜。